我是 Ivy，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今天就来谈谈有关我们的退休慢旅。我们是如何准备的呢？每当亲朋好友看到我们在 FB 或者 YouTube 上的分享，总会告诉我喜欢我们这样的慢旅，让人舒心自在。事实上，我们也是透过每一次的学习成长，在调整方案的。真的是应了俗语，不经一事不长一智。很多事情并不是一次两次就很顺利，总是透过累积经验，一回生二回熟，一步一步调整，才不至于走冤枉路或者踩坑。自从2015年告别职场，迎来退休就像云一样自由的日子，转眼已经10年了。退休的意义，退休不是结束，而是另一个里程的开始。当然，刚开始都是由我先生所主导，他来规划行程，而我呢，跟着到处玩。当然，闲暇之余可以学习很多新事物，比如就像我去学校学习英语，以及疫情期间学习拍照跟摄影，制作影片上传 YouTube， 写脚本，还有制作美食、种植花木、蔬菜等等。但您知道吗？这些过程漫长且充满乐趣，更具挑战。一切学习就是为了累积经验，让自己能力提升，创造自我价值。您说是吗？当我们行有余力之时，就会计划到处趴趴走，游走四方。为什么我们会选择自驾，又或者自由行的方式作为我们的里程呢？接下来谈谈我们是怎么做的吧。一场说走就走的旅程，不然每一次行程只要2人决定就好，就可以启程。看似简单，而且很有弹性，但还是得设计方案。譬如说考量目的地啊、几天啊、赏景目标等等因素，都是必要的考量范围，这样才可以玩得尽兴。再来是准备车辆跟装备。首先，车辆需事先检修完善，这样在长途里程过程当中才可以减少变数。因为在加拿大这边一走就是几百公里，来回可能就上千。汽车维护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只要在半途抛锚，你要临时找修车厂是比较困难的。那至于装备呢，每次看是住宿还是说露营几天而定，所以装备内容是不一定的。当然，衣服、牙膏、牙刷、个人用品一定要带，因为在加拿大这边是不提供个人用品，通常饭店只提供咖啡、茶，还有洗澡用品，有些饭店甚至不提供水。所以每一次订饭店的时候，也必须要仔细的阅读饭店的规定，还有它有提供什么，不提供什么，这样才会不造成旅途上的一些不愉快。规划路线依据目的地设定旅游的天数以及行程中居住的饭店还是露营的营地。因为现在有 Google 地图，那大陆也有高德地图或者百度地图等等。一般规划路线都是可以事先查看地图，找出起始点跟终点，然后再来决定中途站的住宿点还是景点，都是挺方便的。至于露营的方式，
因为在加拿大夏天这边，日本的营期跟营位通常在5月1号开放之后，很快就会被一些仕途老马的订购一空。通常的就得在5月份提早规划预定。我们一般会选择风评比较好，而且设施完善的国家公园里的露营区来露营。像这一次我们在大陆游玩了2个多月，安排住宿跟弹性的行程。毕竟大陆使用手机 App 的小程序多，而且饭店跟民宿的选择也非常多样。再来就是它的交通工具也是有像譬如说高铁啊、地铁，还有公车，还有打的，又有折扣，而且又安全。所以我们这一次到大陆的行程几乎都是到达目的地之后再进行下一个行程的住宿跟交通的一个规划。当然除了就是往返台湾或者加拿大的机票事先有做规划安排以外，其他都是到达目的地之后再决定下一个行程，然后再做规划的。里程篇最有趣的应该是人与风景的对话。沿途中我们看到了湖光山色的美丽，人们畅游其中，人与动物之间共享美好资源，这些都是我们喜欢漫游的理由。当我们游走各地，遇见当地各异其趣的文化，就像是饮食、穿着、信仰、交通、生活习惯等等，一切都令我们感到开心幸福。旅途中学到的是，我们透过自行规划行程，学会透过 App 小程序还是 Tripago 等网站，譬如说像 Trip.com 啦、Agoda 啦，还是 Booking 啦、Kayak 网站等等，都可以让我们去比价，借此可以取得更优惠的价格。当然，透过网络风评学习，了解更多的资讯，也可以避免让自己就是落到陷阱或者踩坑。所以每一次的努力总是会有累积收获，让我们下一次会更好。最后总结，人生下半场由自己来掌舵。当然啦，我们从小开始，每一个当下，每一个选择都是自己在掌舵的。但是因为工作的关系，我们可能没办法24小时由自己来做决定。但退休之后，我们会有更多的时间可以来思考，由自己来掌舵。你说是吗？我们的退休自由行，一台车一段2人的自由里程。当我正式退休交出视肥证的那一刻起，心中没有遗憾，只有轻松跟期待。工作了大半辈子，终于可以把时间交给自己。很多人问我退休后要做什么，我的答案是跟着老公回加拿大生活，漫游看遍这片土地上的每一寸风景。每一次的说走就走的旅程，也是需要有条不紊的计划。我们给这段旅程定了一个简单的名字——自由行。在加拿大选择自驾，是因为我们想要掌握每一次转弯的主动权。车子已经准备好，带上手机及引台，提着行囊启动导航 Go。用手机来记录着我们的每一个景点，整理汇编照片、影片，上传至 FB、YouTube， 分享我们的所见所闻。希望您会喜欢。
最后，退休的好处就是时间是自己的，不用请假，不用打卡，每一段路都是故事。自由是退休的最大礼物。这趟旅程不只是看风景，更像是在认识自己。自驾的过程中没有行程压力，只有选择的自由。我们学会了慢下来，也重新感受到对生活的热情。其实退休后真正的自由才是刚开始，只要你愿意，人生下半场可以比前半场更精彩。这不是终点，这是起点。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啦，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回见。